头一次吃这个，还挺好吃的。要稍稍再淡点就更好吃了。大蒸饺，酱汁脆黄瓜，小瓜鸡蛋的，这个脆黄瓜22.9块给咱发两瓶，每瓶450克，甜口的，不喜欢吃甜口的不要拍啊。辣椒，这黄瓜一点都不咸，特别下饭。牛湾村的红薯酸辣粉，每桶是138克，这样包装。